火眼低垂处，前程人颔首。历史的烽烟遮掩了他曾经的风华，那么微笑却不曾改变。清澈的眼眸下，是那个轰轰烈烈的北魏。哎，你看那里有一个佛像在对我们笑耶。这里保留了最辉煌的印记，成为中华民族文化重要的一部分。自此，胡风汉韵兼容并蓄，只一眼便千年。旦时塞上山径同，周云特旗森林龙。身开奇翔凿混沌，虚枯临笔指桓公。千年时光在这里凝结成了一首诗，仅是一瞬间的邂逅都能引起脉搏的共振，仍可以让人忍不住一次又一次目光与佛像相接。时间与空间的交集，历史与石窟艺术的碰撞，超越古今。